有羊啊。狗与畜牧工厂哦，现在有个地方景区管理局，停羊。哦，原来是现在国家风景区管理处做的，哦，很有创意哈、啊。主题叫做“鸟仔惊惊惊，鸟啊惊惊惊”，哦，那么多稻草，鸟就害怕。风一吹动，又摇晃得很厉害。哦，原来是关田区关田国小这条路，然后走到前边，前面那个车子那边左转进去。关田慈圣宫也有供奉明正时期的伟人，至于参军陈永华，陈永华夫妇的墓啊，在柳营国义后，在这边的北边哦，在古代是出三宝下山后，国义后，还有一个国基啊，国是高山，基是低山，国基啊。在明正时期，南边万年县，北边天兴县啊，后来叫天兴州、万年州。这个柳营国义后那边，大概在天后宫的南边，200公尺远而已，没很远。要过那个高速公路涵洞。哦，就很容易就找到陈永华夫妇的墓了。